大家好，欢迎来到商业金话筒频道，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只看到例行维护这4个字，那你就已经落后于市场的真实情况。短短21天内，全球最关键的白银炼制节点接连停摆，涉及北美、欧洲乃至亚洲的核心炼厂，而这些炼厂处理着全球近1/10的可用白银产能，没有明确的复工时间，也没有任何替代方案，更没有提前通知客户。这并不是单一企业的运营问题，而是整个工业体系同时出现异常的信号，是供应链正在发生结构性断裂的前兆。大多数人习惯性的盯着期货价格、屏幕数字或者所谓看起来稳定的市场行情，然而这些数字并不能反映白银的真实可用量。真正决定白银是否存在、是否能够进入生产线、是否能够交付工业用户的，从来不是图表和报价，而是炼厂能否将原料矿石和回收金属转化为可用的精炼白银。当炼厂停工，这一环节就会瞬间失效，原本流通的供应链就会出现空洞。更严重的是，炼厂的停摆具有系统性，而非零散偶发事件。3家全球顶尖炼厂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内同步停产或限制运作，这种集中性打击让整个市场的缓冲机制几乎消失。没有炼厂，原料再多也无法进入工业端，回收废料无法加工成再利用金属，生产线无法获取必要原料，投资者无法兑现实物交割，供应链的中枢被切断，每一个环节都开始出现紧张，压力迅速向下游传导。此时市场的安静只是表象，屏幕上的价格可能仍在波动，但背后的物理白银正在被消耗、被分配、被抢购，流动性正在枯竭。炼厂停产不仅意味着生产能力的损失，更意味着整个工业和投资系统开始陷入真正的供需失衡。每一个延迟，每一次无法交付，都会放大市场的不确定性，使得价格体系与实际可交付量出现脱节。当这个关键环节完全失效，全球白银市场将迎来前所未有的压力和动荡，而这只是冰山一角。接下来我们将揭示炼厂停产如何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冲击整个白银供应链，你绝对不想错过的内幕。很多人误以为炼厂只是供应链中的一个中间环节，停几周可能无关紧要，但现实恰恰相反，炼厂绝不是一个可以随时调度的库存缓冲器，它是整个白银系统的心脏，决定着金属从原料到成品的整个流通节奏。矿商开采出来的白银，回收体系中提炼出的废料，工业制造所需的金属，甚至投资者手中的实物白银，都依赖炼厂持续稳定的运转才能真正落地。缺少这一环节，金属即便存在，也无法进入生产线，更无法实现交割。全球每年约70%白银必须经过炼厂加工才能满足工业或投资用途。换句话说，炼厂停工并不仅仅意味着新增产量受阻，它直接导致市场可用供给减少，整个供应链的血液流动被截断。当炼厂处理能力达到全球关键炼制产能近1/10的停摆时，系统没有备用设施可替代，也没有足够冗余来承接断档。传统市场所依赖的库存缓冲和期货调度，此刻显得脆弱无力。炼厂的停产不仅影响生产数量，更对市场信心和物流节奏形成冲击。工业制造商依赖按时交付的银粉、银颗粒和银条来维持生产线运作。当炼厂停工时，短期内无法补充原料，企业不得不减少产量或支付溢价抢货。回收商手中的废料无法及时提炼，投资者手中的实物银无法顺利交割，整个供应链出现供需错配，价格体系逐渐脱离现实。更严重的是，这种心脏停摆具有连锁效应，一家炼厂停工可能造成局部延迟，但3家顶级炼厂在短短3周内相继停产，几乎同步切断全球约10%的精炼能力，使下游厂商无法通过其他渠道获得足够白银，整个市场的缓冲机制瞬间被压缩，库存、期货和现货交割体系都在承压。炼厂不再只是一个生产环节，它的运作状态直接决定着白银市场的健康与活力。当炼厂成为瓶颈，任何延迟都被放大为系统性风险。可用白银的短缺、交割周期的延长、工业生产的限制，以及市场溢价的飙升，都源于这个关键环节的停滞。表面上看，这似乎只是例行维护、设备升级或者临时调整，但只要深入理解炼厂的运作逻辑，就会立刻发现异常。高负荷的白银炼制设施从来不会整体停机进行维护，它们通常采用轮换设备、分段升级、错峰检修的方式，确保产线持续运转。全面停摆的成本极其高昂，不仅会影响数千万盎司的年产量，还会破坏与客户签订的长期合同。因此，一旦看到整条生产线完全停止，市场应该立刻警觉，
导致炼厂整线停产的原因基本只有2种，第一是发生了无法公开披露的重大事故，例如设备故障、环境事件或安全事故；第二是没有足够的原料可以支撑生产的持续运转，而其中第2种情况才是真正让整个市场感到恐慌的答案。白银炼厂不是自给自足的，他们依赖来自矿山、铜、铅新副产品以及回收体系的稳定原料供应，一旦原料短缺，炼厂即便有完善的设备和熟练的技术团队，也无法维持生产，停产就不再是选择，而是被迫的结果。在全球范围内，短短3周之内，北美、欧洲和部分亚洲的顶级炼厂几乎同时停工或大幅缩减运力。这种集中性异常几乎排除了偶发事故的可能性。更令人担忧的是，供应链上游的矿产产量正在下降，副产品银的供应受其他金属市场波动影响，而回收金属的经济吸引力也在削弱。整个原料池在短时间内收紧，使炼厂无法正常运转。这意味着停摆的不是设备本身，而是原料流动。炼厂只是系统中一个节点，但它的运行依赖于上游原料源的稳定输送。原料不足导致炼厂无法开工，从而直接影响下游工业制造商、投资者和交易所交割体系。银粉、银条、工业用银颗粒无法按时生产，制造企业不得不面临产量削减或高额溢价采购，投资者想要兑现实物交割也会被迫等待。整个市场的缓冲机制被压缩，价格开始偏离纸面行情，实物白银溢价迅速上升。原料从哪里来？炼厂本身并不生产白银，它只是把原料转化为可用的精炼金属。它依赖3条主要路径获取原料：原生银矿、副产品银以及回收银。乍一看，这3条来源似乎可以互相补充，但现实是，它们正在同时收缩，使全球白银供应面临前所未有的压力。原生银矿在过去3年里持续下降，矿石品位降低意味着每吨矿石中可提取的白银量减少，生产成本随之上升。与此同时，采矿许可周期被拉长，新矿开发变得缓慢，劳动力成本和安全监管要求也在不断增加。这些因素综合作用下，原生银矿的产量无法迅速恢复，甚至轻微的市场波动都会造成供应紧张。副产品银高度依赖于铜、铅、锌等基础金属的开采，当这些基础金属减产时，作为副产品的白银产量自然下降。举例来说，全球主要铜矿在铜价下跌或产能调整时，白银副产量也随之减少，市场上白银的实际可用量因此被动缩水，而炼厂无法通过提高价格或增加加工能力来补救这种短缺。回收银同样面临困境，随着能源成本、人工成本和环保合规成本的飙升，回收体系的经济性正在迅速恶化。废旧电子产品、工业边角料和旧饰品虽然仍含有白银，但处理成本过高，使得回收渠道难以支撑稳定供给。很多炼厂即便想加大回收量，也受制于原料可得性和经济效益，不得不限制产能。因此，炼厂停工并非意愿问题，而是原料抢不到。原料短缺已经成为系统性问题。当原生矿减产、副产品萎缩、回收经济性下降同时发生时，全球白银炼厂的运转能力被迫受限，供给链的中枢受到压缩，工业客户面临延迟交货，投资者手中的实物白银流动性下降，期货价格与现货市场出现明显偏差。炼银是一个高能耗、高排放、高技术密集型的产业，每一条生产线都需要连续高温熔炼、精密电解和复杂化学处理，对电力、天然气和熟练操作人员的依赖极高。因此，电价、气价、环保标准或熟练劳动力的任何环节受限，都可能迫使炼厂无法满负荷运行，直接导致产能下降。在欧洲，能源成本在过去几年已经发生结构性跃迁，不再是暂时贵一点的问题，而成为长期的成本底座。天然气价格从过去几年相对低廉的水平飙升至3到4倍，使得炼厂在经济上难以维持连续运作。高昂的能源成本迫使一些炼厂不得不选择减产，甚至停产部分生产线以避免亏损。与此同时，环保标准日益趋严，对炼银过程中的废气、废水和有害排放提出了更严格的监管要求。欧洲多国更新的工业排放指令和空气质量标准，迫使炼厂安装昂贵的废气净化设备，升级排放处理工艺，或者直接通过减产来达标。任何违反标准的操作都会面临罚款或停产风险。这种监管压力迫使产能进一步受限。劳动力问题同样不可忽视，炼银行业高度依赖经验丰富的冶金技师、设备操作员和安全监管人员。然而，行业老龄化严重，北美和欧洲精炼技术工人的平均年龄超过50岁，许多经验丰富的技师已退休或提前离职，年轻一代入行速度慢，培训周期长，即便设备充足，
也无法保证产能完全释放。许多炼厂因此即便有技术设备和订单，也无法实现满负荷生产。这三重压力，能源、环保、劳动力，并非短期可以解除，任何一个环节受限都会被放大到整个供应链，导致炼厂产能无法恢复到以往水平。即便市场价格上涨，炼厂也无法简单通过加班或增加设备运转解决问题。结构性成本、合规压力和人力短缺叠加，使全球白银炼制能力面临持续压缩。听到这里，如果不想错过更多精彩内容，请记得订阅商业金话筒频道，保持关注。接下来，我们马上进入下一段内容。当炼厂交付周期从正常的4周延长到12周，再进一步推至20周，下游制造业不会耐心等待，工厂每天运转都在消耗资金、能源和人力，生产线停滞意味着巨大的经济损失，原料的延迟直接压迫到企业的现金流和产能规划，使他们不得不采取紧急措施应对即将到来的短缺。首先，企业开始实行配给制度，而不是简单的延迟交货。面对有限的银料，厂商必须决定哪些订单可以优先生产，哪些订单必须被削减或暂缓。生产线不能因为市场供应不足而整体停摆，配给成为维持运作的权宜之计。小型或中型客户往往被迫接受削减，而长期合同客户虽然优先，但也可能只能收到部分订单。这种分配机制打破了以往的先到先得原则，使市场行为明显偏离正常规律。随后，优先客户获得保障，但剩余资源引发了竞争。下游厂商开始寻求替代供应渠道，支付溢价以确保原料到手。这种现象不仅体现在工业采购端，也波及投资和现货市场，形成价格快速上升的链条。溢价不是因为需求增加，而是因为供应紧张和市场恐慌提前兑现。所有参与者都在试图提前锁定库存，以规避未来可能更严重的短缺。最后，整个供应链进入抢夺状态，制造商、回收商和投资者都在争抢有限的白银库存，导致价格扭曲和交货延迟进一步放大。银料不再是按照合同顺序流转，而是按照谁出价高、谁先下单、谁关系牢固来分配。这种行为放大了市场波动，使原本可控的供需差异迅速演变为系统性压力。这种连锁反应表明，下游窒息并非表面上的交货慢，而是整个供应链在炼厂停产刺激下的集体紧张反应。制造业、回收体系和投资市场的行为被迫同步调整，库存策略和采购行为被迫提前暴露出来。恐慌在未真正扩大实际需求前就已经启动，供应链的紧张状态与价格波动形成自我强化机制，使市场快速从理性转向预期驱动的恐慌模式。当配给制度被迫启动时，市场已经进入高风险阶段。配给意味着供应远低于需求，厂商必须在有限资源中做出优先分配。对整个工业体系来说，这不仅仅是生产延迟，而是直接影响企业能否维持正常运营的核心问题。在这种情况下，小型和中型制造商往往是首当其冲的受害者，他们通常没有长期合同或优先权，容易被迫接受削减甚至完全停工。订单未能按时交付，不仅打乱了生产计划，也直接影响收入和现金流。部分企业甚至不得不缩减产线，推迟出货，造成市场链条上的连锁反应。大型客户虽然拥有合同保障，但也难以幸免，即便他们的订单优先处理，交付量通常只能达到原计划的70%到80%。面对持续紧张的供应，这些企业不得不在暂停生产或高价抢货之间做出艰难抉择。大多数企业选择支付溢价抢购，以保证生产线运转，即便成本显著上升。这种选择直接推动实物白银价格快速上升，形成溢价扩张的压力，库存被迅速消耗，市场恐慌提前兑现，供需矛盾进一步激化。配给不仅反映出炼厂产能压力，也暴露了供应链的脆弱性。整个市场正处于供应紧缩和价格扭曲的交汇点，小企业被挤出市场，而大企业则被迫通过高成本维持生产。这种局面若持续，将对全球工业制造和白银流动产生深远影响。溢价爆炸，真实成交价已经完全脱离工业用银的实际成本，早已远高于屏幕报价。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传统的纸面价格已经不再代表清算价格，交易者和投资者通过屏幕看到的数字，只反映了部分交易和金融衍生品的标价，而真正能交付的白银，其价格远高于屏幕报价。市场的信号开始出现扭曲，套利机会被压缩，价格发现机制面临挑战。与此同时，市场正在分裂，西方市场的纸面价格与亚洲市场的实物溢价出现明显差异，尤其是上海和其他主要工业集散地，实物白银交易价格比期货高出数十美元每盎司。
原本可以通过跨区域套利的机制，现在受限于炼厂产能不足和现货库存消耗，套利空间几乎消失。当这种价格分裂从局部蔓延到全球，市场不再是简单的投资机会，而是发出系统性风险警报。炼厂停摆之后，全球白银市场的唯一缓冲只剩下现有库存、交易所仓库、ETF 持有的实物白银，各大金库中沉睡的金属都被迫投入流通，以满足工业用户和投资者的紧急需求。短期内，这些库存的释放可以暂时缓解供应压力，让市场看起来还能运转。然而，库存绝非无限，它原本设计用于应对短期波动或意外延迟，而不是系统性、持续性的炼厂停产。当每天数十万盎司的白银从库存中流出，这种缓冲就迅速被消耗殆尽。交易所注册库存连续下降 ，ETF 被赎回以满足工业需求，金库的现货也在高溢价下流向市场。市场的每一次交割都在削弱剩余的安全垫。随着库存被抽干，整个供应链的脆弱性暴露无遗，工业生产线无法等待，制造商不得不支付更高溢价提前锁定金属，投资者也开始感受到风险，不得不选择提前取货或调整仓位。库存本应提供的安全感，逐渐演变为对未来不可控供给的倒计时警告。库存不是解决方案，它只是延缓现实的麻醉剂。真正的供需缺口并未消失，只是暂时被填平。当库存耗尽，市场将不得不面对炼厂停产带来的系统性压力，溢价会进一步攀升，交货延迟会加剧，价格信号将完全暴露真实的市场紧张程度。为什么东方溢价不会消失？在东方市场，尤其是中国，白银的物理流动受到严格控制，工业端对实物白银的高需求、保税区的集中囤积，以及国家和大型企业的战略储备，使得原本可以通过跨市场流动平衡的金属，根本无法进入国际套利通道。即便西方市场的期货价格低于东方市场的实物价格，也无法通过交割操作实现价格统一。正因为如此，东方的溢价不会轻易消失，反而在供应紧张和炼厂停产的双重压力下可能持续扩大。溢价不再只是短期波动的反应，而是全球白银供应链结构性紧张的直接体现。这意味着，无论套利策略多么完善，只要实物供应不足，东方市场的高溢价将长期存在，成为价格发现的重要信号。当制造商意识到供应链不再可靠时，库存的意义发生根本变化。原本被视作成本的白银库存，如今成为保障生产持续性的保险。谁能够提前锁定金属，谁就能保持生产线正常运转，避免因交货延迟而停产。这种行为并非投机，而是工业生存逻辑的必然反应。在供应紧张和炼厂停摆的环境下，企业被迫提前购买和储存白银，以确保关键原料不受市场波动影响。尤其在高需求季节，这种策略直接关系到生产能力和市场份额。随着越来越多的企业采取囤积策略，市场需求被提前集中释放，短期内原本的供给缺口被迅速放大。这种自我强化的循环导致库存进一步减少，溢价持续攀升，市场紧张程度不断加剧。简单来说，囤积行为本身推动了价格上行，也强化了供应紧张的结构性风险。理论上，银可以被铜、铝等材料替代，用于导电、太阳能或工业应用，但现实中，这种替代不可能在短期内实现。任何材料替换都涉及产品设计、认证流程、设备改造、生产良率和可靠性测试的全面重构。一个生产体系不是几周就能重建的。面对炼厂停产和供应紧张，企业不会为了几个月的不确定性冒险打乱多年积累的生产流程。相反，他们选择支付溢价抢购白银，确保生产线持续运转。市场上真正快速发生的替代，几乎唯一的形式是企业选择退出市场，因为他们无法承受生产中断的成本。因此，当下的白银短缺无法通过替代材料来缓解。每一次供应压力的出现，都会直接反映在工业生产、价格溢价和库存紧张上。三种可能的结局，第一种可能是快速恢复，这要求炼厂同时复工，原料供应改善，能源成本下降以及环保和劳动力问题同时缓解，多重因素必须同步改善，概率最低，即便发生，也只是暂时缓解压力，市场仍可能保持高于历史均值的溢价水平。第二种可能是缓慢修复，炼厂逐步恢复生产，部分设施以减产状态运作，供应依然紧张，工业用户继续支付高溢价，纸银与实物价格仍存在差距，市场调整缓慢且痛苦，高成本和库存紧张的压力持续维持，溢价长期存在。第三种可能是系统断裂，当炼厂无法恢复，库存耗尽，交割压力加剧，纸面价格与实物价格彻底脱节，市场分化显著，
只言失去价格发现功能，实物成为唯一参考价值。无论哪一种结局，对于实物白银持有者而言，都是价值重估的机会。在短短3周内，全球最关键的白银炼制节点接连停摆 ，Johnson Matthey、Mettler 和 Harris 等核心炼厂全部出现全面或严重限制的停产，交付周期从几周翻倍延长到12周甚至20周。工业用户的生产线无法等待，配给开始取代公平排队，优先客户占据大部分资源，小型和中型企业被迫停产或支付高额溢价才能维持生产。与此同时，实物白银溢价迅速失控，北美和亚洲市场的工业白银价格已经远高于期货和纸面报价，形成明显的价格分层。交易所和 ETF 库存被以每天数十万盎司的速度抽干，原本作为短期缓冲的库存正快速消失，为未来几个月的供应带来巨大压力。这一切不是预测，而是正在发生的现实。供应链已经断裂，市场的数字信号与实物世界的紧张程度出现明显脱节，纸面价格不再能够反映实际供应情况，套利机会消失，溢价持续存在甚至扩大。面对这一局面，唯一的问题是你是否已经意识到，纸面世界和现实世界正在分开运行，工业用户的生存策略、投资者的价值判断以及市场的价格发现机制，都在被这场供应链危机重新定义。理解这一点，是把握未来白银市场走向的关键。你怎么看待当前的白银危机？炼厂停产、交付延迟、溢价飙升，究竟是短期波动，还是长期结构性变化？你更相信价格，还是更相信交付？你认为市场会修复，还是会重写规则？把你的观点写在评论区。如果你觉得这些信息值得被更多人看到，请点赞、转发，让更多人意识到正在发生的事情。请点赞支持，也把视频分享给关心白银和贵金属市场的朋友，让更多人了解真实情况。关注这些信号，未来几个月可能会比你想象的更关键。欢迎点赞、订阅、分享商业金话筒频道，我们下期见。